好的。哇，这个好漂亮。底下有多大？哇哇，这颗蓝莓好大。幸好带了一个小盒子，可以装一点蓝莓。哇，今年这里出季有菌了，而且很大。这里曾经找到的最大的一朵鸡油菌。有没有带那个采蓝莓的工具？可惜了。哇，停不下来了。蘑菇好大，这么大。这边有一个大的克林丁老板，这蓝莓，蓝莓太好了，看这么大，这跟那个种植的蓝莓大小有的一拼了。采的好累。这有一个，这里看上去好像还可以啊。你老了，找到一个吉普赛蘑菇，让它今年第一个。那个又有一个长得很好看的蘑菇，我好像看到了一群那个鸡油菌啊，那个有几点黄黄的，鸡油菌太明显了，远远就能看到。如果有人发现的话，就肯定是会被踩掉。这里有蛮多一线的。你看它黄的那么明显，如果有人来过的话，肯定被采完了。这里有一群，这里有一群，然后那个树下有一群，还有这边有一群，今天有以鸡油菌为主，那里有，可能前面还有先采吧。哦，那里还有，这张图好好看，真好看。可以明显看到里面白色的那种就是菌丝。哇，那我先把这些处理干净，我就先处理一下。爸爸带着儿子去钓鱼了，没有人给我拍。太方便。他们俩对采蘑菇没什么兴趣，只对吃蘑菇感兴趣。它这种白色的菌丝寄生在那种木头上面，它这个旁边都是，地下都是，所以采掉一个根本就不影响。刚才发现的那一小片有这么多蓝莓，实在是让人忍不住想要去采，手采都比较慢，一会儿才采一点点。这里叶子都掉完了，然后全是蓝莓，有点疯狂了。看一下，哇，全部都是，看这一次，好像还掉下来一个，这个好多呀！哇塞，采这个。鸡油菌的颜色实在是太耀眼了，然后这里又一个，特别干净，它都小了。啊，我的衣服沾上了蓝莓，所以这旁边肯定也有，旁边都找到了。刚刚从这里钻出来，哎，这也有鸡油菌，它是丛生的。现在这个蓝莓已经入不了眼，我的眼了。先把这个鸡油菌采了，就一边拍一边采，不太方便。我手上都是蓝莓，然后把这个鸡油菌都弄成蓝色。这边的蓝莓相对比较原始，这个弹弦超级厚。好，打脸了，这个不好。QQ 弹弹。这有一片小鸡油菌，刚刚长出来，那现在采还不是很划算，采了好像也吃不了。
机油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管状机油菌你可以带回去吧。小机油菌拿剪子来剪，红菇类的有很多，把那车都踩，真的你踩不过来啊，你去收拾都收拾不过来，就踩自己喜欢吃的就行了。最近自己下的质量特别差，特别老，那里有两个，这两个不知道啥，好多呀。那这个还挺好的，没有开盖，干干的，带回去吧。爸爸钓了一条小鲈鱼，好小啊！今天的收获，蓝莓、饭桶，用手踩的，看我踩到了什么，一点点。回家，回家，他们俩又蹭蹭蹭往前走了，那我就是恨不得再进去走一圈。那边黄色是不是？好像不是。不，看，就是要进来看一下，找到一颗小小的。哇，这点蓝莓，哇塞，快点找人来采呀！他们都走了，我也没有手了，采不了了。